今天给大家编一个比较复杂的程序 ，G99 每转进给 M3 主轴正转 ，F 后面的根的转速1000转，1号到1号刀部 G0 我们一个快速定位，定位大于毛坯2毫米，距离端面2毫米。G1 我们从 Z2 切削到 Z0，F 后面跟的是进给速度 0.3， 然后 X4 0.2平端面。我们刀尖圆弧是 0.4， 所以我们切削到 X4 0.2。G1 Z 向退1毫米 ，X 退到92 ，G1 Z50。我们长度车50长。X101 从92切削到101 ，G0 快速定位。M30 程序结束。